將儲存瓶和接收瓶連接到氣體管道上。由焗爐取出注射器外殼、芯和針，將它們組合起來。將注射器通過橡膠塞插入儲存瓶，然後用氮氣將注射器填滿。將注射器從儲存瓶取出，並將氣體排擠出。重複這個步驟三次，就可以將注射器用氮氣沖洗乾淨。用注射器抽取適量試劑，將注射器插入接收瓶，將試劑注射入接收瓶，將注射器從接收瓶取出，用丙酮將注射器徹底清洗，然後放入焗爐焗乾。